黄老师，法医系的胡教授要借一本珍贵文件，我来找您拿钥匙。登记一下。好。我填好了。要。谢谢了。终于找到了。哎，赵范总，你还有事儿？我等周晓。周晓，老师，我先走了。哎，周晓她她是我女朋友。啊？哦，老师，我也先走了。她为什么要告诉我们？别再到处说我是你女朋友了。为什么？能低调点就低调点。我不想低调，为什么？因为我要名分。哇，你好像升过岳父啊！你在干嘛？你最近不是都要帮小鹿打饭吗？我来帮你换条形码吧。真的？你最好了。那我的名分呢？男朋友。啊，我去食堂了。怎么了？我好像忘带饭卡了。用我的吧。那我明天还给你。不用还我了，放你那吧。我才不要。进来啊，怎么不进来？就你一个人在。不然呢？我怕胡教授也在，他又要赶我。你怕什么？你现在啊都是家属了。哎，你又在做什么奇怪的实验？检测毛发中的 ABO 血型。毛发也有血型吗？人的毛发中含有与其血型相同的 ABO 血型物质，通过用热解离法检测，可以判定其血型。哦，哎，那你快带我看看。好，你慢点。哎，我看到了，我得赶紧记下来。这可是缪斯突如其来的亲吻啊！缪斯是一位艺术女神。我的意思是呢，夸你给我带来灵感。哦，坐吧。哎呦，这都不知道，我堂堂一代文豪，怎么男朋友连一点文学素养都没有？你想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因为我只听到了亲吻。我警告你不要过来啊！你又想干什么？痛！调秀。
喂，哎，老周，周晓应该在你身边吧？我给他打电话，他都不接。怎么了？我有事儿找他帮忙。他睡着了。啥？不是你想的那样。那是哪样？我和他一起。谁呀？醒了，谢欣找你。他找我干嘛？喂。呀，你知道吗？我在陈宇他家楼下待了多少个晚上，被蚊子叮了多少个包。哎呀，我真的太可怜了，我苦口婆心，我劝他。干嘛？真的，我渡他。你脸上射出印子了，我帮你揉揉。知道吗？他最后上他。没事。但是我知道，就是可能在这个年纪，女孩也会这样子，没错。你继续。但是她不能被爱情冲昏了脑袋，你知道吗？这样我是不是特别可怜？对吗？你也觉得我可怜啊？哎呦，那陈宇那边算了，但是你们千万记住，千万不要在他面前提到陈宇。那个，我再努力帮你一把啊。先挂了。啊，哦，好，拜拜。你干嘛揉脸？因为你和他聊太久了。不是你把电话给我的吗？哇，你这不行，我今天也得揉回来。我告诉你，你就让我开玩笑的。捏吧。你最好自己过来。我才不嘞！